嗨嗨，我是清慧博士，欢迎来到我们盖亚绿读书。我今天要跟你分享的书名叫做《下一个现在》。本书里面讲了一个故事那这个故事对我而言超级有感的。这个故事叫做《离开奥美拉城的人》，它其实就是讲说这是一个零和的世界，我们现在相对而言的岁月静好，其实它的基础是建立在某些人的不幸和痛苦上面的。我自己稍微改写了这一个故事，这故事本身它是1973年的一个非常短的短篇小说让我为你念一段我自己改写的这个故事离开奥梅拉斯城的人们。梅拉斯是一个快乐的小城，它听起来就像童话故事中的一座城市。这是夏天的第一天，这个小城跟过去每一天一样闪闪发光。这个小城拥有令人难以置信的幸福和喜悦，人们以盛大的节日和青年赛马来庆祝夏至节。充满活力的节日气氛是这个幸福城市的日常。城里的人们虽然技术和资源都有限，但仍然聪明、成熟稳重，富含文化素养。奥梅拉斯城中没有国王、士兵、牧师或奴隶，每个人都平等自由。城市顺畅地运作着，一切都是如此的令人感到愉悦。但是这些宁静、辉煌和全城的幸福，却全部都建立在一个人的痛苦之上。确切地说，是建立在一个孩子的痛苦之上。孩子被囚禁在一个阴暗湿冷且肮脏地下室的小房间里，没有窗户，终年不见天日。这个房间是一个扫除工具间，长3步，宽2步。角落里有几只拖把和一个生锈的水桶。尽管孩子是如此的瘦小，但这个地方还是小到只要一跨出脚步，伸长手臂，还是可以轻易地碰到那包围他的四面的冷硬的绝望。大家都看不出这个孩子的性别，看起来大概只有6岁。那是长期的囚禁和营养不良所造成的。这孩子或许已经快要10岁。或许是因为天生的缺陷导致智能低下，也或许是因为长期营养不良和被漠视，孩子变得极为蠢笨，总是坐在离扫把和水桶最远的角落里，蜷缩着的身体看起来更加脆弱瘦小。会有人过来给孩子送食物，但是每天只有半碗玉米粉和一点点的油脂。但这些人从不开口说话，厌恶地瞥了一眼坐在自己排泄物中的孩子后，把食物放下就匆匆离去，但是却从来不会忘记把门紧紧锁上。孩子曾经尖叫大哭着，放我出去，放我出去，但现实教会了他放弃。他改成说，拜托放我出去，我会很乖很乖很乖的。但是也没有人有任何反应。人们对此感到难过吗？当然。但是基于奥梅拉斯城和一股不知名力量所定下的古老契约，这是一个零和的世界，城里的幸福需要完全仰赖在一个孩子的苦痛身上。反正那一点点的难过不足以威胁到人们舒适的生活，就难过一下不会怎样。人们心中更明白的是，如果他们把孩子带到阳光下，并妥善照顾这个孩子，那这个城市里所有的繁荣、美丽和喜悦都将会枯萎且毁灭。是的，城里人们的幸福或是这个孩子的幸福是个无法妥协的单选题，这让人们的视而不见、漠不关心又多了几分刻意的残忍。所以孩子仍被留在那个地下室的小房间里，这种折磨仍日复一日地持续着。因为每个人都明白，他们的幸福、亲密的友谊、友好的爱情、孩子的健康、学者的智慧、工匠的优越技能、丰收的农作，甚至是蔚蓝的天空，完完全全都建立在确保这个孩子的十分难受的苦痛之上。城里的孩子们，所有的孩子们，大约长到8到12岁，当父母觉得他可以接受这一切时，就会被告知这个被锁在地下室的孩子的存在。孩子们第一次知道这个真相时，虽然最初会感到无比震惊、无比厌恶、无比不可置信，但绝大多数的人最终还是会默许这种可以确保城市其他人和自己幸福的罪恶。这当中有一些人在知道并亲眼看见那个被囚禁的孩子的遭遇之后，
终究无法缓和自己心中的那挥之不去的深切罪恶感。有些经过几天，有些经过几个星期，有些经过几个月，有些经过几年，有些经过几十年的时间反复挣扎、沉淀思绪后，最终还是选择了离开，独自的、孤独的、默默的离开这个曾经带给他们诸多童话般幸福的城市。没有人知道他们去了哪里，离开的人再也没有回来，一个都没有。他们要去的地方是一个比幸福之城更让我们大多数人难以想象的地方。但那些离开奥梅拉斯城的人，他们似乎知道自己要去哪里，只要可以逃离心中那深不见底的罪恶感，哪里都好。这个故事其实就是把我们现有的世界，把它浓缩在一个小城里面。事实上，我们就是这些城里的幸福的享受着岁月静好的人们。但是呢，那个孩子其实就是一些贫穷国家或者是发展中国家的工厂里面被剥削的孩子，因为我们的生活便利的各种便宜商品，事实上都是踩在他们的痛苦上所生产过来的。所以 Maria 她在这边有提到，这个就是现代资本主义的困境。本来呢，每个人都有追求幸福、美好、财富的自由嘛，但是呢，我们在追求的过程中，却造就了更多漠视不幸福的富人和中产阶级。但是呢，地球是平的，我们如此习惯的购买以超低价格出售的各种服装和商品，我们其实隐隐的知道这个情况，但是我们却从来不想去正式面对这个现实。这个现实是什么？就是维持我们现在岁月静好的，其实是地球另一端一个个随时要掉入地狱的工人和他们挨饿的家人们。所以是不是一个非常沉重的黑暗预言来着？但是呢，不管怎么样，这都不是恐怖片。就是我们知道了这么多悲观的事情，我们也没办法闭上眼睛装作没事就好，未来就是会来。所以呢，在最后呢，就是努力是一种选择，善良也是。所以如果说未来是一个乱世，未来是一个末日的话，我希望我们都可以努力的善良着。好啦，这本书我们就分享到这里。在我们盖亚律师书网站上，我们有更多精彩的课程，让你在做各种永续实践的时候更有底气哦。我是清慧博士，我们下一堂课见，嘿，拜拜。